When one chooses to walk the way of the Mandalore, you are both hunter and prey. Freeze! Don't move! Drop the blaster! We have you 4-1. I like those odds. Like freed, until it is of age or reunited with its own kind, you are as its father. This is the way. 曼达洛人与古古大家都看了吗？我是带着中动的这对父子，在我的这个4线小城市唯一的万达影院看的 IMAX 首映。早期看预告的时候，还以为黑帮是支线，与帝国博弈才是主线。结果给我的观感就是，影片里面的帝国就像一群傻逼一样，有点失望。Get up there! We're pilots. Go now! 不过总体看下来还是很棒的。与前3季关联并不多，打戏很爽，Gugu很可爱，与曼达洛人的互动也非常有趣。开头回基地这里应该是致敬了壮志凌云，双出狂喜。那么本期视频介绍的就是来自于中动所推出的曼达洛人与古古套装版本。刚好我手上还有孩之宝的，抱歉孩之宝我玩的不多，这个应该叫黑盒豪华版。总之我也就简单的做个对比。中动的包装方面就是这样的一个正方形，整体是以蓝色为主基调。由于是套装版本嘛，做的就比较大。单人版的话，包装体积就会更小一些。背面就是些产品介绍，打开方式不同他们家常见的磁吸侧开，而是这种自由落体式的开箱方式。内容物分别有一个曼达洛人的主体，3对替换手型，一个背板，一个飞行背包，一对飞行时的特效剑，一把短剑，一支手枪，一支步枪，小臂喷火时的替换剑及特效剑，一个Gugu的主体，一对替换手型，一个头雕，一个与胸甲一体的挎包，一个婴儿舱以及地台支架。而相比之下，孩之宝的配件就没那么丰富了，一个曼达洛人的主体，一个替换手型，一个飞行背包，一把匕首，一把短剑，一支手枪，一支步枪，一个Gugu的主体。孩之宝的包装是上下开启的，拉出后就能直接看到所有的内容物，上面并没有像其他厂商那样覆盖一层塑料，而是直接拿胶带纸粘住。而曼达洛人的主体就像作战时被抡飞陷到墙里一样，是真难抠啊！中动刚开盒时，主体的披风是这样的，裸露出来的。我自己的话就是把胸甲拆开一点，然后把披风塞进去调整一下，感觉会好不少。整体的造型你觉得怎么样？我感觉做的还真就挺好的，很意外。本以为中动会做成奇奇怪怪的傻逼比例，没想到啊，很舒服，细节刻画的也还不错。可惜的是腰间这里的炸弹跟孩之宝一样偷色了，应该是涂红的才对。还有就是右小腿的造型做错了，手背甲应该是跟孩之宝一样的深米色，而不是纯白色。这边整体与孩之宝来简单看看，对比一下。你觉得哪边做得更好？其实说实话，我个人认为两者的外观身形做的都不差。不过孩之宝我手上这只是有点长短腿的，不知道是我个人中奖还是通病。除此之外，最直观的区别应该就是大小了。中动的比例还是1:10，而孩之宝是1:12，这也就意味着孩之宝仍然可以与大部分小比例厂商进行搭配，而中动就目前看来应该是个孤儿，
是市面上少有的做1:10比例的星战 IP 的厂商。漆面上，中动做的是要比海之宝的要更亮一些，发色上中动是偏暖色，而海之宝是偏冷色。我自己的话是更喜欢中动的漆面一些，就是有一点点反光，但又不至于反的那么过分。可动性方面，抬头、低头、左右转头，手臂平举、手臂弯曲、手臂平转，腰部前后弯腰、左右转腰，腿部前踢、后踢、侧踢，膝盖弯曲，海之宝这里可以进行平转，脚部可动。可动性的话，感觉是半斤8两。中动的披风两边是埋有铁丝的，可以让你凹一些造型，而海之宝的披风并没有铁丝，自然垂感就比中动的要好上一些，而且在装飞行背包的时候，披风搭在旁边也更自然。而中动飞行背包本身做的是没有毛病的，只是在安装上有一些小问题。首先就是它附属了一个背板，而这个背板与主体是没有像卡槽之类的固定方式的，就是这样，卡进去，并不牢固。之后这个背板上面也是有洞的，对吧？说明中动设计的是在这个背板之后再安装飞行背包。可问题就是这个飞行背包这里本身是那就不够长，往里插的时候虽然对得准，但根本不够牢固，很容易滑出来。我认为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这个背带做得太厚了，其次这个卡槽做得太浅了。我的解决办法就是不用这个背板，直接插进去会舒服很多，而且也不容易滑出来了。就挺不理解中动为什么把这个背板单独做成个配件。其他配件的使用方面，中动的替换手型虽然有3对，比海之宝多了一对握拳手和张开手，和一只左手的握持手，但中动的握持手做的好奇怪啊，为什么小拇指要往里收啊？正常直柄握持的时候，除了大拇指，剩下的4根应该是几乎并齐的一个状态。海之宝做的就没毛病，海之宝默认主体上就是一对持枪手，在此基础上只给了一只右手的握持手，并没有张开和握拳的手型，就非常可惜。匕首、手枪、步枪，两家做的都差不太多，两家的手枪都可以插到枪袋中。海之宝的步枪的瞄具可以拆卸，当做一个单独的配件去使用。其次就是比中动多附属了一个匕首，可以插到右小腿这里进行收纳，也可以进行握持。而中动比海之宝还多附属了一对飞行背包的特效件和手臂喷火的特效件。飞行背包的特效件直接插进去就行，而喷火特效件的话，首先要把手臂这里的盖板拔出，之后再安装这个带有凸起的盖板，之后把火焰特效件安装上去，这样就可以还原曼达洛人喷火时的样子了。接下来看咕咕，我认为中动的这款咕咕是很大的败笔。或许你已经看到过它衣服的内部是这样的，真的很他妈的诡异。给孩子穿回衣服，再套上这个与胸甲一体的挎包，便是中动这款咕咕的完全体。此外还附属了一个替换头雕和一对手型，替换上去之后就可以还原咕咕闭眼使用原力的场景了。与曼达洛人放在一起的话，很明显中动这次的咕咕做大了很多，正常比例应该是这样的，不到曼达洛人的膝盖，反倒是婴儿舱里的咕咕比例做的是没毛病的。婴儿舱中动也附属了一个简单的支架，可以还原悬浮的那么个感觉，本身也有一定的可动，只不过在影片中出现的时间也不长，没有太深的印象就是了。于是我下意识的想要把这个正确比例的咕咕拿出来，结果发现他妈的是固定死的，
而且没有任何的可动，连头都装不了。其次就是这个涂装，真的很憨啊！大的这只涂的不挺好的吗？为啥呢？相比之下，孩之宝的咕咕配件就没那么丰富了，就是很简单的小一只，是这样抓在曼达洛人飞行背包上的造型，建议上蓝丁胶，直接卡上去的话不是很牢固，最后的效果跟影片里一样，很可爱。不过可惜的是，中动没能做出这样的效果。小比例目前貌似只有海之宝和布鲁可这么做了。说实话，相比于待在婴儿舱里，感觉搭在曼达洛人身上的咕咕更能体现父子情深，更有爱些。不过如果可以的话，海之宝要是能再给一个正常站立状态下的咕咕就更好了。最后，中动给了地台支架，有一说一，我感觉这个地台做的很好看啊。Wherever I go, he goes。应该是我去哪儿他就去哪儿的意思。不过感觉要是能做成个立牌，放在旁边展示就更好了。因为那这个是地台的话，它为什么要站在自己的脸上呢？设想一下，如果你走红毯的话，你会把你自己的脸印在红毯上，然后你在上面来回踩吗？这东西设计的有问题啊！所以总的来说，两款做的都不是很完美吧。要是看重比例搭配，手里全是1:12的模型的话，那就只能去选择海之宝了。Marface 和 SHF 都不便宜。而如果不在乎比例的话，就可以去看看中动。不过真的可惜，中动虽然曼达洛人发挥的很好，但咕咕做的有点拉。价格的话，中动的官方售价套装版本是279元，单盒售价都是159元，而海之宝现货价都在200元以上，甚至感觉还在往上涨。奇怪，是大货还没到吗？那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你的一键3连是对我创作的最大帮助。那我是飞狐，我们下期视频拜拜呀！终于录完了。下班，端午节快乐！